我叫郝六，每天都有几十人甚至上百人为了我几分钟的华丽而不辞辛苦的忙碌着。邓文老师，我觉得你没错，我觉得朦胧就是一名演员。我觉得我可以再测一次，可以吧？镜头可以吧？侧脸轮廓比较硬了。收音，好，导演准备好了。替身演员也是演员吗？金钱不能衡量我的价值，但是能决定我的生活。我用我仅有的500租了一套豪华的房子。你别看咱这地儿外头荒凉，80年以前是妓院啊，没毛病。哎，妓院就妓院吧，只要能跟我的女朋友生活在一起怎么都行。人生嘛，总是有很多的不如意，好在我女朋友她不介意，对我不离不弃。真的假的呀？哎呀别闹。婵娟，对不起，我的生活彻底完蛋了。大妈，不是您这什么情况？屋里怎么有个女的？哦，女的。啊，你说那娃娃吧，上个租户啊，走得太急了，好些东西都没拿呢。行吧，大妈。现在咱俩同在一个屋檐下，咱俩能不能井水不犯河水，互不干扰？你要同意灭一根蜡烛，不同意灭两根蜡烛，请选择。你是不是觉得我好欺负？你牛逼。
谁呀？你在跟我说话？啊。你能看见我了？不，你别废话，你到底谁？看不出来吗？我是他呀。你是鬼啊？你别过来。不是，你看我这样，我像鬼吗？啊。别指我！你怎么还？你听我跟你说，你穿什么呀？哎呀！你要干什么？你给我站那儿！头还有点晕。不是我凭什么听你的？坐。你先别害怕。你等会儿，我不怕，这就不是怕不怕的问题。主要你这，你说你是个什么玩意儿？那我这跑这一圈不就是跟你说的吗？打住！丽儿啊，我也不想听。这是我的家，我现在请你离开。不是你别过来干什么？你家？我8年前就住这儿。你几十年前住这儿，我不管。但现在这是我家，你女的我不跟你一般见识。这样，我累了，我要去睡觉。明天一早，你马上离开。晚安。你要干什么？陪我聊会儿天呗。我睡觉。80多年没人陪我聊天了，你陪我聊会儿天呗。你爱找谁聊天找谁聊天去，大晚上我要睡觉。但是我一般都晚上活动啊。你爱什么时候活动就什么时候活动，我不陪你倒时差。我都跟你说了一整天了，我这留不住你，你得走。我叫郝六。我说大兄弟啊，是我没跟你说清楚吗？我跟娃娃是一体的，娃娃在哪儿，我在哪儿。再说了，80多年了，就你一个人能看见我，不觉得咱俩挺有缘分的吗？我怎么就跟你说不明白吗？你。你刚才说你跟娃娃是一体的啊？我要这样。哎，我要这样呢。哎呀，这样呢。你别碰我。那我要这样呢。
给我撒开。哎，那我要这样。你收拾，我走了。你干嘛去？吃完饭再走呗。吃什么饭啊？挣钱去。那你带上你。不是我挣钱去，带你干嘛呀？你看啊，你带上像我这样的大美女，我又能陪你聊天，还能陪你玩，是不是挺有意思的？没意思。你是不是要饭的呀？你老跟着我干嘛呀？一会儿咱去哪儿？我给你导航，手机给我。你一个80岁老太太，你还会导航啊？那我这80多年也不是白活的呀。这女的是谁呀？喂，哎哎，导演，有时间有时间，行，哎，那您把地址发过来，我马上过去啊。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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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你还没告诉我这女的是谁呢？别烦我了，行不行？给我。废话可不碎了吗？哦，就完了。我现在没有地址，我怎么去？我依稀隐约好像记得那个地址。带路啊！快点，快点！来，东西搬走。来，上车，辛苦了啊！导演，来来来，几点了？戏拍完你来干嘛来了？你就不能靠点谱一回？自己想想。不好意思啊，导演。不好意思。怎么了？车坏了？
车坏了找人修呗。我没钱。我怎么了？啊？你老缠着我干什么呀？我很忙，我很累，我很辛苦。你也都看见了，我每天都得忙着拍戏，我得养活我自己。全世界的人都他妈针对我。我连人我都对付不过来，我更对付不了你。哎，你告诉我，我哪儿错了，我改还不行？你告诉我，我怎么才能摆脱你？你怎么才能离开我？啊？啊？你干嘛呢？咱总得回家吧。时光一逝永不吹红了花蕊。行了，推车吧，还唱，回家。就要变心，像时光难倒回。我只有
真舒服。可有一件事我就想不明白，我在这洗澡，你在这干嘛？你洗你的呗，我碍着你事儿了。这不是不方便？你不方便啊？来，我给你洗。别别别别，你坐。哎，你刚干嘛呢？我呀，我背台词，我下周有个面试。你干什么？啊？你能不能别撩我？行啊，你台词是什么？我教你。是你别闹了。你来一遍呗。不来。你来。行。我有一个妈妈，我妈妈爱我，我爱我妈妈，我妈妈爱我爸，我爸爸也爱我，也爱我的妈，我们真相爱啊。完了。啊。你能不能带点感情啊？什么感情？这。行。我有一个妈妈，我妈妈爱我，我爱我妈妈，我妈妈爱我爸，我爸爱我妈，我爸爸也爱我，也爱我的妈，我们一家子真相爱啊。什么感情？再来。我有一个妈妈，我妈妈爱我，我爱我妈妈，我妈妈爱我爸，我爸也爱我妈，我爸不光爱我妈，还爱我。我妈。你找什么呢？你念你的，别管我。我有一个妈妈，我妈妈爱我，我爱我妈妈，我妈妈爱我爸，我爸也爱我妈，我爸不仅爱我妈，还爱我，我也爱我爸。我们一家子相亲相爱，一家人。妈妈，我妈妈爱我，我爱我妈妈，我妈妈爱我爸，我爸也爱我妈，我爸爸不仅爱我妈还爱我，我们真是幸福的一家人呐。再来。我有一个妈妈，我妈妈爱我，我爱我妈妈，我妈妈爱我爸，我爸也爱我妈，我爸不仅爱我妈还爱我，我们真是幸福的一家人呐。再来。我有一个妈妈，我妈妈爱我，我爱我妈妈，我妈妈爱我爸，我爸爱我妈，我们真是幸福的一家人呐。再来。我有一个妈妈，我妈妈爱我，我爱我妈妈，我妈妈爱我爸，我爸老打我。我说爸，你别打我呀。我爸说不行。再来。我有一个妈妈，我妈妈爱我，我爱我妈妈，我妈妈爱我爸，我爸爱我妈，我妈妈我妈妈我再来，我你妈妈，你妈啊！再来，问你个事儿啊，昨天晚上咱吃的是什么？面呀。今天早晨吃的什么？面呀。现在到中午了，这又是什么？面呀。怎么老是面呢？你跟面较什么劲呢？咱能不能吃点别的？吃面多好呀，细水长流，你一口我一口，你一口我一口。行行行行行行，别你一口。今天我做主，不吃面了。这两天你也挺辛苦的，我今天好好犒劳一下你，想吃什么随便点。真的吗？真的。那我想吃西湖醋鱼、龙井虾仁、梅菜扣肉、北京烤鸭、红烧肉、小米烩辽参。行，够了。
这就够了。满足你，没问题。你干嘛呢？我把菜单烧给你，你好吃啊。你有没有点诚意？不是，正常我也就……你让你说的，我怎么还没有诚意了呢？那这样行不行？我现在回屋换身衣服，咱们出门下馆子去，行吗？你有钱吗？吃面吧。你自己吃吧。吃面多好啊，细水长流，我一口你一口，我一口你一口，我一口我一口，吃面多好，吃面好，吃面利尿。记好了吗？你想吃点什么？要喝点什么吗？不喝。我跟你说，这是一个好机会，你这次一定要抓住，要加油。你还需要干点什么？我需要你先别说话了，贝贝三儿。加油！这边走，这边走。这是拍什么呢？这不拍你们那个年代的戏吗？我们那个年代哪这样啊？我去看看。你怎么那么欠儿呢？啊！郝六，好久不见啊！好久不见啊！最近怎么样？我还好啊，我就是担心你。我之前去你家找过你了，但是你搬家了，你怎么不告诉我呀？走走走，导演叫你呢。哎，郝六，你先忙的话你就去吧。走，导演。我在这等你。辛苦了，兄弟们，我也是打群演干起来的，我干了整整3年群演，才干了这么一个角色。但是咱不能放弃，加油啊！是。哎，老师准备好了，来吧，演员上。老师，您请，您请。这什么？不是我词儿都下来了。导演，你是没来。哎，准备。不，导演先别拍。三、二、一，我是再给你找。开始。啊？再给你找。是我们先认识的，你才不知道好歹呢。来，演员上。替身上，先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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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3、2、1，开始。哎，你给我站住！我劝你最好离他远一点。我告诉你，我们是真心相爱的，我已经打算下来求婚了。我打死你！好，停，演员下，替身演员上。替身，替身。这上你干嘛呢？你快点，快点！来，3、2、1，开始！呀！啊！好，停！来，转场。好六，你怎么？你
不是拍戏吗？怎么被人打了？他被打的戏。真的？那你演的真好，你是不是现在还没出戏呢？还躺着呢。韩亮，走，换衣服，我带你回家。真被打了？你家在哪儿？跟导航走吧。哎，我身后背的那个东西呢？在这儿呢。哎呦！哎，吓死我！我还以为你丢了呢。嗯？谁丢了？啊，没事。你前女友送你回家，你关心我干嘛呀？你别瞎想啊。想不到，都分手了，你还能留着这辆车。想当年，我们两个都是群演，就算没有台词，也挺开心的。我看我还是先回避一下吧。我先睡会儿啊。嗯。哎。别碰我！嗯，你别碰我。陶亮，你一个人住这儿？对，这不之前那个房住不了了，没钱就搬这儿来了。别坐！我说我想吃那个苹果。那不想吃。那你怎么没想到来找我呢？我找你，咱俩都分手了，我找你干嘛？那你不来找我，我来找你好，我搬回来呢。你说那边，哎呀，操！你有病！哎呀，都得死啊！睡觉吧。哎呀，差不多得了啊！这都几天了，你跟我说句话呗。你看你怎么还耍小性子呢？你都八十多岁的人了，怎么跟小孩似的呢？我跟你说，我这个人你了解啊，我是因为抹不开面，我才让他在这住两天。我向你保证啊，我跟他什么事儿也没有，什么关系也没有。你跟我解释这么多，是什么意思呀？对，我跟你解释这么多干嘛呀？哎呀，行了行行，你别生气了，行吗？啊，我知道你生什么气呢？不就那天我跟他说，让你们俩都走吗？我说那话也是给他听的，啊。郝六，嗯，我问你个问题。你问呗。我问你一个正经问题。我问你，如果有一天我走了，你会不会去找我？我当然找你啊。而且娃娃在哪儿，你在哪儿，我一定会保护好娃娃的。那好，我问你，如果有一天我离开了，你会不会在这儿等我？我一定等你。
好六，谢谢你。啊！你什么意思啊？早点睡吧。哎，你去哪儿？你干什么？过来。不是你干什么？你跟我过来。算了，哎，你别跟我干什么，控制，你要控制。哎，别这样，别这样。你来不来？你给我撒开！你来不来？撒开！其实这件事是这样的，你看啊，你看他穿的那么少，安你什么心呢？你这跟你有什么关系？睡觉。吃早饭了，不吃。想吃什么？甜甜圈。不行，没有营养。我拍完戏带你去吃有营养面条。哎呦，我不吗？就面条，听我的。吃面条，面条多好啊，细水长流。我一口，你一口，我一口，我一口。我要吃甜甜圈。圈圈什么圈？画个圈圈诅咒你。我们现在拍一广告，你能喝吗？我能喝。能喝你来。谢导演，谢导演。道具，烧牛奶。才来啊！我给你打了好多电话。陪我喝。别喝。老刘，你是不是觉得我现在特别贱啊？我
我知道你是好人，你可怜我。离开你以后，我才发现这个世界上没有人对我好，除了你。你不是跟我说过你爱我吗？我们重新开始好不好？我带你去见个人吧。谁？你也看见了，我们两个已经在一起有一段时间了。我跟他在一块儿，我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快乐。玩具，你玩我呢？他不是个娃娃，他是一个人。他叫彩云，每天都是他陪着我，陪我上班、跑步、看电影，是他教会我如何去面对困难。老六，你是不是疯了？我没疯。离开我以后寂寞了，找个娃娃来发泄。这跟寂寞就没有关系，你只是看不见他，他就在那儿坐着，你知道吗？我之前也看不见他，但是有一次我不小心触电了，打那之后就看见了。好了，你他妈有病啊！你要让我离开，你就直说，不用你找个娃娃来搪塞我。你现在跟我说你爱上了个娃娃，行，我信。最可笑的是，到最后我输给了一个娃娃。你不是跟我说你过年以后见到他吗？行，今天我陪你玩，你让我看见他，你让我死心。千千，你这你干什么？好六，危险！千千，你别管。好六，到现在你还骗我！怎么样？好。好六，一会儿一定要真听、真看、真体验，一定要演出真实的感觉，要真实，真实。嗯，好，好好演。好六老师，来，今天雨真冰酷，特别的冷，特别辛苦，一定要注意保暖。好，谢谢您啊。人哭了。你干什么去？碰见一熟人。你哪儿来的熟人呢？来，好老师，咱们到现场吧。好，来，道具，把袋子拿进去。好嘞。嗨，好久不见。你好，其实我觉得我们也是可以做好朋友的。算了吧，我决定放弃了。但你要知道，我不是为了你，我是为了郝六。我希望他更快乐。谢谢你。赶紧往外走。脏啊！怎么鞋都在这儿？没事。你怎么了？你怎么演个戏心情还不好了？让他们演好。没事儿，这不第一次吗？第一次演这么大角色，以后就好了。来，收工。好嘞，谢谢导演。收工。好嘞，好。导演，快快快快快快！快点，快点！好了，好了。哎，你妈！走吧。有人吗？打不开了。
别担心，一会儿肯定有人回来开门，他们不会把我丢下的。嗯，哎，你冷吗？有点。你冷，像我这样蹦一蹦，动一动，动动就不冷了。哇、哦！好点。好点没？是不是好多了？不冷了。睡着了，你睡着你就醒不过来了，你别睡着了。好亮，我问你个问题呗，你为什么喜欢我呀？你为什么要跟我在一起？你这是俩问题。这都什么时候了，你能不能认真点啊？我也不知道，命中注定吧。嗯，就是命中注定。想问你个问题。好，你问。好六，好六，好六，你问题还没问呢，好六。这次我不会跟你离婚。姑娘，再唱一首，给大王再唱一首。我今天不你的场，再给我大王唱一首。我今天已经唱完了。你要是不愿意唱，那就陪大王喝一杯。哟，长得还挺漂亮，先让大王亲一个来。哎呦，是个当兵的，你他妈今天敢躲一个试试？哟，这是哪位爷呀？原来是三爷呀，三爷今天玩的不高兴了。高兴，高兴。来，带三爷下去耍。彩云，跟我走吧。刚才是我在这儿，我要不在这儿，你怎么办？不是我不想走，是我的卖身契还在妈妈那儿，我哪儿也去不了。好，我现在就替你赎身。君爷来我这几个月了，知道我的规矩，这卖艺不卖身的女子是不能带男人进屋的。你什么都别说了，我现在就要替他赎身。你叫杨九是吧？不
不是我瞧不起你，就你那点俸禄，也就够楼下几壶花酒的钱。妈妈，你别再为难杨九了，请杨九爷出去。不用，我自己走。这是什么意思？好歹我养了你那么多年，还比不上你刚认识几个月的小白脸了。这些年您对我的好，对我的坏我都记得，不算我给您挣的那些，这些是我的全部家当。现在我遇上了自己的心上人，我想跟他离开这儿。你还真当自己是千金小姐了？出了这扇门你就不是姚姐了？你以为外面那些达官贵人们会高看你一眼？别人怎么说我不在乎。我当妈妈这么多年，就没见过自己给自己赎身的，上杆子的不是买卖。这些你拿回去，既然你执迷不悟，我就给你次机会，让杨九来提亲，让他拿银子来赎你。这些日子你就踏实的在这住着，我也不用你卖艺了。他日杨九要是来提这事儿，我就大大方方的把你嫁出去，到时候也让你夫家看看别瞧不起我们青楼的女人。不能不走吗？彩云，我不能。打仗了，国家需要我。保重。等等，你还会回来吗？我会回来，等战争结束之后我就回来娶你，带你离开这儿，过无忧无虑的日子，没有干扰，没有阻拦，保重。照顾好自己，等我回来。我等你，我一定会在这里等你回来。这都三个月了，一点音信都没有，我看杨九是不会回来。彩云小姐的信，
彩云。什么？彩云？什么彩云啊？你都睡了三天三夜了，是我们医院啊接到急救电话，在冰库里面救的你。幸亏我们赶到的早，不然你一个人啊就危险了。这一次，我不会再让你离开我了。看见彩云了吗？啊！是妓院。如果有一天我离开了，你会不会在这儿等我？我一定会在这里等你回来。我会回来，我一定会回来。缠着我干嘛呀？只有你能看见我，不觉得咱俩很有缘吗？如果有一天我走了，你会不会去找我？我当然找你了，而且娃娃在哪儿你在哪儿，我肯定会保护好娃娃的。如果有一天我离开了，你会不会在这儿等我？我一定等你。我等你，我一定会在这里等你回来。彩云，别离开我。我终于等到你回来了。
give me a different feeling that what's when you have all the girls inside of you. Jano, I jump here for with you, but that's all I want for you. I feel like I'm in paradise, floating to heaven gates, higher than the ceiling. Every herb man know what this is feeling. God know the grab a sweet like a honeycomb. Love it like the 357 chrome, higher than the ceiling. Every herb man know what this is feeling. Weed a light up as daylight, smoke a chum from me nose like tailpipe. Have a hot light engine from a trail bike. Me spliff taller than Messi run tail eye. Me higher than plane from a plane flight. Me red but me eye them a beer white. Champy call big fee bring me go doctor. Me tell him send me good cards right now. I feel like I'm in paradise, floating to heaven gates, higher than the ceiling. Every herb man know this ya feeling. God know the grab a sweet like a honeycomb. Love it like the 357 chrome, higher than the ceiling. Every herb man know this ya feeling. Stomach circle old over, link up sizes. High grade purple skunk and me choices. Tell the must be sent class of home quick. Show a man one get calm cause him head sick. From Burke Road straight go